欢迎来到我频道，欢迎订阅。今天介绍的是阿瑟·柯南道尔。柯南道尔因塑造了成功侦探人物夏洛克·福尔摩斯而成为侦探小说历史上最重要的作家之一。1859年5月22日，柯南道尔生于爱丁堡，他的父亲是公务员。柯南道尔曾经被父亲希望成为一个数学家，不过仅仅停留在希望层面。少年柯南道尔表现出了良好的写书天赋，不过在母亲的建议下，他还是选择了进入当时的爱丁堡大学医学院。爱丁堡大学集中了众多的医学教学能人，是当时著名的医学领域的高等学府。正是在爱丁堡大学，柯南道尔认识了一位教师，而这位教师对未来的大侦探福尔摩斯带来了重大影响。这位教师叫做约瑟夫·贝尔。这位老师的授课方式和诊病方式给柯南道尔带来了极大冲击。贝尔博士只需要简单观察一下，就能迅速推断出病人的行为和衣着等细节，推断出这个人的职业是什么，籍贯是哪里，甚至还能推断出他从什么地方赶到爱丁堡的。比如一个患者进屋后没有摘下帽子，贝尔就准确地判断出这个人是刚退伍役不久的军人，因为当时只有军队的人没有进屋脱帽的习惯。后来柯南道尔自己曾经这样评价隐藏于福尔摩斯身后的贝尔，他是这样说的：我常常想到我的老师贝尔博士，他的古怪主意、诡异的计策令我印象深刻。如果他是一名侦探的话，他可能把侦探这个职业变成一项精确的科学。与此同时，柯南道尔的另一个爱好也为未来的福尔摩斯准备了另两个强援，这就是美国作家爱伦坡以及法国作家加布里奥。爱伦坡笔下的大侦探杜宾和加布里奥笔下的侦探勒考克对柯南道尔日后创作福尔摩斯有重大影响。柯南道尔后来回忆说，大侦探杜宾是他少年心目中的英雄，而加布里奥创作的环环相扣的情节令他印象深刻。柯南道尔毕业后作为一名随船的医生前往西非海岸，1822年回国后在普斯茅斯行医，不过他行医并不太顺利。在此期间，道尔开始写作。1885年，道尔与路易莎结婚，但是路易莎在1906年因肺结核病逝。道尔与路易莎育有两个孩子。1887年，他发表了第一部侦探小说《血字的研究》，小说主角是日后声名大噪的夏洛克·福尔摩斯，但当时还不温不火。31岁，他出版了第二部侦探小说《四千名》，仍然不温不火。同年，他到维也纳学习眼科，一年后回到伦敦，成为了一名眼科医生。眼科医生的工作比较清闲，他有了更多的写作时间。他在杂志上连载了一系列福尔摩斯短篇小说，这些故事大受欢迎，福尔摩斯名声大噪。在福尔摩斯成名后，还有一位重要的英国出版人乔治，他在1891年创办《河岸》杂志。这本杂志的设定跟当时其他杂志不太一样，它的每一期由各种短篇和中篇小说组成。而对于柯南道尔来说，杂志的这种编排方式特别适合他的福尔摩斯系列，既给读者以充分的侦探小说阅读体验，又会在百转千回之后揭秘谜底。最终，《河岸》杂志和柯南道尔互相成全了对方，《河岸》杂志的销量攀升到50万册以上，而柯南道尔的稿酬也达到当时文学作品最高水平，甚至一度达到每1000字100英镑稿酬的天价。后期的柯南道尔甚至开始抱怨福尔摩斯干扰了他的其他写作，最后索性安排福尔摩斯跟史迪一同同归于尽了。小说的结局令读者感到惊异，他们不愿相信一位了不起的神探就这样死去。在那时，伦敦有不少女士大骂柯南道尔为畜生，
读者对福尔摩斯这一虚构人物的喜爱和执着，使得道尔最终让福尔摩斯又重新复活。在1903年，道尔发表了《空屋》，使福尔摩斯死里逃生。柯南·道尔一共写了60个关于福尔摩斯的故事，56个短篇和4个中篇。道尔于1907年与珍·乐奇结婚，他于1897年认识珍之后就已经爱上了她，但出于对路易莎的忠诚，并没有公开表示这一点。后来，珍又给他诞下了3个孩子。晚年，他已经成为一名相信灵魂永恒的唯灵论者。他还加入了一个鬼魂俱乐部，试图证明可以与死者的灵魂沟通。1917年，有2位小女孩声称目睹了花仙子，并且拍摄了5张照片，轰动一时。柯南·道尔看过照片后，发表文章称照片属实。过了60年后，在上个世纪80年代，当年的小女孩承认照片是造假的。然而，早在1930年7月7日，柯南·道尔就已经去世了。当1930年柯南·道尔去世的时候，他的遗产高达60万英镑，折合现在人民币约5.5亿元。柯南·道尔除了能用福尔摩斯侦探挣取大量稿酬和版税，其本人还是一位收入颇丰的医生。柯南·道尔将这笔巨额的遗产和自己所有的著作权都给了自己的第二任妻子和他所生的2男1女，而他已经去世的前妻的女儿玛丽只分到了2000英镑。不仅如此，玛丽在柯南·道尔在世的时候就被断了生活费，当时玛丽正在读书，这直接导致玛丽被迫中断学业。据说柯南·道尔这么干的理由是为了向第二任妻子表达自己对她的忠贞爱情。不过，遗产分割问题并没有因为柯南·道尔的去世而终结。第二妻子的孩子们为了取得对柯南·道尔著作的支配权，1949年前后分了一次家产，但是没过几年，老二就控告大哥贪污了柯南·道尔的一笔巨款。大哥、二哥的遗产纠纷一直进行到了1970年，才以老二的去世而告一段落。老二的去世之后，三姐妹也加入了这场柯南·道尔的遗产争夺战。遗产争夺一直进行到了上个世纪80年代，最终比较让人接受的结果是，柯南·道尔产权会宣告成立，负责管理柯南·道尔的一切作品及衍生产品的权利。